为了矫正 O 型腿，现在房间推出了所谓矫正 O 型腿的瑜伽，不过它的姿势很特别，必须要趴在地上像青蛙一样。两脚站直却是怎么样也并不拢，大腿太黏，膝盖太开，小腿更不用说，中间空隙就是俗称的 O 型腿。许多小姐太太们爱穿高跟鞋，长期站姿不良，最后脚骨越来越歪，越站越 O， 只好求助瑜伽老师。我跳起来的话，我会请你慢慢把它往下往下往下压，这样子放慢动作，压腿趴在地上，两只脚一伸一缩，最后弯曲起来围成 O 字形，像只小青蛙一样，模样超级特别。这可是全台湾独一无二的矫正 O 型腿瑜伽。他膝盖没有打直，因为他膝盖就是曾经，他膝盖是旋转的，就是他的膝盖跟脚尖的方向是不对正的，所以这样子的话，我会把他膝盖就是让他面对地板，面对地板以后，然后脚尖勾起来，好，慢慢把它往上推，然后。强调不是整骨，而是靠着瑜伽慢慢矫正站姿和髋骨的部分。首先得先把肚子和腹部完全贴在地板上，拉回髋骨的正确位置，接着再把腿和膝盖也不贴在地，矫正错位的骨头。最后重头戏就是仰着身体，让两只腿打直。一旦大腿、膝盖和小腿可以拉成一直线 ，O 型腿就会跟你说再见。50岁吧，对。妈妈怎么了？长短脚很严重，然后脊椎也侧弯，然后骨盆也整个歪一边，这样。打出独一无二的矫正 O 型腿瑜伽课，就连50岁的妈妈也来求助。平均每班每期至少有20位学生，即使卡过不能 Q， 一开始练得满头大汗，为了爱美也要忍下去。主持人肖湘颖、朱汉、吕学浩，台北采访报道。